啊，拢会讲一句，讲忘着金生啊，佛祖，啊，忘不着金诶，合修行，合修行，写修行对无？诶，咱有忘着金无？有吼，所以今仔日咱知影，咱大家拢有金。咱若以天地来讲，天地金就是啥？天地金就是啥？就是道啊！我讲是，哦，啊道的金就是老母娘啊！因为有老母娘，才有道到天地到万物啊，敢是？所以天地的金就是老母娘。啊，咱的金就是天地，所以吼、哦。咱今日得到，你会当真正归根复明，归根复明，要复什么明？唔是这个生命呀，复咱先天本来，咱伫这个叫做中庸空性里，甲咱讲个天命之为性，啊，天命迄个命，迄个命哦，恢复咱上天赋予咱，咱本来富有。的这个命，不是咱这个生命命啦，咱这个生命足歹命啦。咱大家就咪讲我好命无？那讲好命，咱足好命，安怎？有得人得，有得人收，有功人有，哦对无？安尼咱足好命嘛吼。哎，那讲歹命呢？哎呀，大家在咧烦恼吼，可是吼，大家在咧烦恼，所以吼，讲歹命嘛足歹命。讲好命嘛，做好命吼、哦，啊，所以咱今日真正归根复明，要会当真正回到咱本来上天迄、那个天命予咱迄个命，恢复天命的病，安尼才是那复明。要若恢复天地予咱的病，就是已经脱离这个生死轮回。啊，所以吼、哦。这个金吼真奥妙啦吼，所以佛学一直咧就安尼家己安尼想啦吼。啊，因为我较早捌看四十二篇因果啦吼，安尼讲这个叫做乾乱皇帝拜公相主七十二书六吼，拜广成主嘛吼。啊，所以拜广成主以三奉空洞山，哦啊三奉空洞山三奉。空洞山，那三是空洞山，奥妙哦。那是空的山，就是变成空中的空，空中的空，哦，安尼啦吼，就是山哦吼，变啊就是空中的空。也是空中云，那个瀑布就是这个血，那个血，大拢怎样啦吼？哦，那血，咱今日得到描述一记那个所在，那个血啊。迄就是咱个天官巧不计布咧吼，所以叫做天。下底是江，江啊，啊江顶悬一位，迄位天；下底一位地，中一撇叫做人。所以人会当贯通天地，赞育万物。所以咱人会当贯赞天地之化育，补天地之不足。所以安尼合作是空，哦，安尼啦吼。啊，空呢，即摆道就是呐，边啊是山，下底是大洞的洞啦，哦，安尼吼，啊是山，啊是洞，安尼变个啥呐？迄个物件就是呐，只有一口无两啦，一口呢，即个泡。这个内底，这个山洞的内底，唯有一口无二。那是洞，敢有啥？其实话，无啦吼，一话尔，大洞的洞嘛吼，内底一话尔，一个口，一口尔，无两口。哦，安尼啦吼，空洞，山嘛是一条山，所以有连山，有归藏，有九亿三亿相。所以咱今仔日会当受明主一指，咱会当明心见性脱离生死轮回。咱今日伫咱拢会记讲老母娘甲咱讲，咱拢伫三三普贤，伫啥？
李啥？李伯牛嘛吼、哦，啊三山坡就是三粒山呢，啊三粒山在对吹啊，在对吹，三粒山咱吹有无？吹有无？伊对咱就一个给我喊头，对吗？那是在叫我开玩笑啦吼、哦，有啊，咱拢吹着了，咱这个皮就是三粒山呢。咱这个片就是三粒山啊，这粒圆的，这粒上圆的大山，边啊两粒细粒山，安尼这两个片它碰碰有无？哦，安尼讲是三粒山。是。啊，咱老母娘伫遐叫咱离开的啊，啊，所以遐就是咱的母源，就是咱的根本。所以三山坡前立母娘，啊，所以今仔日咱。规根要复原，就爱知影啦。要知影无？迄、那个根源处，根伫到底倒一只？咱若唔知影根，也着无用。所以咱今日第一知影咱人生的根，根就是根本嘛吼。所以人生的根，啊，咱人生的根本来就。就苦足这足济恶妙的物件，唔过流落这个火天倒头灾了后，煞叫灭绝。所以，颜回问孔子讲：“什么叫做仁？”孔子甲颜回讲啦：“克己复礼为仁。”克己复礼为仁，伊无甲讲克己复礼，伊惊咱众生执着到这个末劫末会时阵。天道普传，大家对着天理，无要对事，要无要尊重道德人伦。所以伊拉甲你讲，礼，礼就是仁德，礼就是仁德，克己复礼。无甲你讲克己复礼，啊那复礼就天理啦。大家往空里修。所以今日咱得到各位。咱得到要成就第一个条件，伫咱人生的根本第一个条件是啥？孝悌忠信礼义廉耻八德一定爱有。必先孝为先，不孝父母，你讲我会成仙成佛，有可能无？无嘛？当时咱孔子就知影讲。以后未来的天文就是惊伫咱这儒家应文，所以伊惊咱众生执着于天理，不从不无要去对人道，反而倒来对人道做起。啊，人道呢，爱啊，有大有细，伦理有大有细，有君臣，有庶民，啊，对无？爱有这物件。无这物件拢无，这是咱人的仁德。啊，那是天的德呢？天的德就是咧咧遵照着这个咱的本性去行，出行之为德嘛。是主人自性本来可有的良知良品去做，这是德啦啦。哦，安尼嘛，啊，咱是主人自性未做的就是咱的根，所以。归根复明，摸着根成熟哦吼，啊摸不着根，甲根四层，那搞我听听吼，归根要复明，啊所以根咱现在，咱身躯有一个根，咱身躯有根无？有啦吼，所以咱请问各位，较早恁毋知捌做事无吼？啊，这是低寒暑，寒暑呐，足够筋，迄寒暑较好。所以人讲哦，迄有够足够筋的啦，够筋的无好啦。哦，对无吼，迄款筋唔好啦。哦，迄歹筋就爱学断啦，一好筋爱留咧啦。哦，对无。啊，所以吼，咱好筋爱留咧。哦，所以伫咱的道场，咱的身躯自性当中。有咱的根源处，迄、那个根啊哈！伊若伫咱的道场，下这个道统内底，咱的道也就是根，所以道统就是咱的根。
所以今日咱爬这个爬岩燕云，祝咱老祖师，祝咱师尊师母，啊，咱何老仙人，啊，过去的仙人，安尼甲咱领导，安尼带来一路来，这就是咱的根，咱的根。啊，咱的根是安怎？什么叫做根？咱只有根，咱只有根哦啊，只有各位，咱有办过桌，啊，甲有在做人财过，咱有在念。愿求什么大德？法力大德，圣意真传，这是咱的根哦哈。法医大道，圣意真传，这是咱的根。哦，啊，且为什么在今我们有法医大道？哎，过去咱师尊办普渡的时阵，或者孔孟大道，孔孟大道啊。师尊在世叫孔孟大道，也因为师尊36年归空了后，师母在37年，在这个四川立这个慧光楼，哦，慧光楼，在遐呢，咱老母娘念坛，念坛，令所有的先人辈、典范师，拢总订入院，依次求道。自处方便，诶，这足严重嘞哈！自处丢刀，自处方便，哦，安尼哦哈。所以较早咱师尊的时阵，咱咧这是这讲道的根啊，道观的根。咱师尊迄个时叫做天明点传师，安尼啦。哦，啊，咱即卖到师父的时阵呢，哦，因为师尊伊老母娘讲。花蝶交翅，你翕游；殊途分手在中秋。三天大师已经降入我凡间，在出世。所以到遐已经师尊的灵高啦。所以因此呢，老母娘依次予伊求道，奉命，搁定奉命哦。啊，但是奉命即摆来叫做哪？点托一个。经历天命，经历天命，所以咱是一般在前点块书拢前三，经历经历吼，啊要经历哪？因为这边要修完，所以必须爱把道场的所有的护法道亲该经营管理，使我每一位同修兄弟姊妹会当真正顺顺这个天理。遵循这个道去修去行，所以叫做经历天命，哦，安尼啦吼，经历天命，所以咱只能叫经历经历，哦，安尼啦哈。啊，因为伊自处方便，所以迄个时阵呢，咱个龙天表文本来是写天家丁报应，啊，到尾啊，那改天家丁因，本来龙天表文写的是。吾儿，咱的师尊的姓名，尾啊改做哪？哦，吾儿，咱师父的姓，这是天命的转移。哦，啊，所以因此呢，自处奉命了后，咱的根，咱的根，甲咱下生的老母娘，在咱的这个道运要向世界开放，咱师父所有叫。各单位要去国外开放的，拢有予咱一个盘金。咱什么盘？咱即位现在青寿天盘，所以较早日月青三宫嘛吼，迄三盘，日就是咱师尊，月就是咱师母。啊，师尊归空，师母归空了后，即摆什么盘？即摆叫青寿天盘，青寿天盘。啊，因为青寿天盘一月青，所以即摆呢，国外开放，国外开放，国立盘根，各立盘根盘的即盘，咱叫做什么盘？咱就是现阶发一盘，发一嘛，咱叫发一大道，心理阶段的吼，就是咱是现阶发一盘，这个就是咱的盘根，所以咱要求到就讲啦。愿求法益大道圣利集团，啊，那玉山就讲愿求宝光玉山法益大道圣利集团，
愿求像，比如讲从崇德，伊就讲花依崇德，圣礼真传。所以这个各般音不同，盘根盘根。所以咱今仔日伫道场，咱有望到这个根，咱有接到这个道根。所以咱古早迄个时阵呢，师父伫民国38年。37年啦，36年，师尊讲37年开，伫中国大陆开18个大忏悔班，叫做接金线，接金线，哦，啊嘛是叫做立盘金，哦，安尼啦哈，啊，所以咱今仔日道盘有金，咱的上天的道有金，老母娘有金，咱身躯有金。所以咱望到金成作，望无到金写修辞。所以一挂即阵，咱即个时阵办到这法，写出一段作者。所以咱唔通听人讲哦，对伊偌好，对伊偌好。我咧讲啦，人讲吼，咱伫即家人吼，咱拢会家己怨即家歹啦，敢是吼？咱这家人会怨这家歹，你知影无？因为相处久啊，啊，因为个人的个迄个看法袂相同。你讲好，我讲唔好；你讲硬，我讲扁；你讲甜，我讲咸的。我咧在遮讲唔好势啊！一其实去到地拢有啦，去到地拢有是非啦，拢有计较啦，拢有分别啦，哪会无？是咱无入去看，外表好袂歹哦。其实入去到底，你来知影讲，好原来吼，我较早一睏还阁算袂歹，唔知影讲愈入来阁换别睏，别睏听无，愈入去愈歹，袂影对较好啦，无解释。较早咱拢怨叹咱个老爸老母歹，吼，人别人遐好遐，啊你安尼，我要甲伊讨五角钱，讨十角钱，你若讨无，咱就怨叹袂，吓啊吼，也唔过吼，人好个啦，哦，谢谢。人好嘢，人是好嘢，人代志，咱是咱的代志啊。所以咱今日认定咱应该求圣人，就是咱的根，安尼对无？对。所以希望呢，咱大家爱望这条根定好好哈，唔通叫亏的，唔通叫散，唔通叫无的，那安尼无彩礼，安尼叫做啥？已经生死的根断去。真正有影，断根断根，唔通断根哦。歹根会使断这条金线，断根会使断哦，断就害了了去哦吼。啊，所以望到根是不错，望无到根发修念。所以佛学讲到这，啊，今仔日咱佛学吼，唔通耽误咱大家啊，各位讲书的时间，感谢各位，祝咱大家周年庆快乐，啊，身体健康，咱来得无方便，谢谢各位。千人慈悲，且道鞠躬，不道鞠躬。那个一点点江山发展，我们的主题。下面呢，请咱正讲师、正小文讲师。正讲师慈悲，前道鞠躬，坤道鞠躬，讲师早安，讲师早安。
请坐下。